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朴实无华的汽修工。这是一台比亚迪 F6 Build Your Dream F6， 车主反映呢，发动机异响特别大，踩离合就不响了。我们来听听这个声音啊。很明显啊，这个声音是从变速箱里面出来的，大概率呢是变速箱里面的轴承响。那咱们先把变速箱给拆出来。这个水堵还有点漏水，咱们顺带一起给它处理一下。在拆变速箱的时候，发现这个半轴球笼啊，防尘套已经全部脱落了。这个本来就是这样的啊，并不是我们拆坏的。待会儿弄下来之后给它处理一下。还有这个拉杆球头，防尘套也是已经全部烂掉了。像这种东西的话，跟车主说一下就行了。想要处理的话，就只能换球头了。看下面这个防冻液漏的其实还比较厉害的。像这种情况，如果不处理的话，那就可能天天都会少防冻液。接着往下干，这好像用的是本田的底盘啊。这里面这变速箱还下不来，得需要把元宝梁拆开一点，从边上给它拖出来。好了，变速箱已经干下来了，我们来一起听下声音，就是从这个里面发出来的啊。我们凑近一点听。很明显的一个声音啊，轰隆隆响。大兄弟已经把这个变速箱给拆开了。这可能估计啊，是这个轴承，这里面这个轴承看到没有？是这个轴承在里面响。这是个1轴的轴承。这边呢是一个差速器，转弯的时候两边轮胎的转速不一样，来降低车辆的转弯半径。它是怎么挂档的？就是波叉直接往上抠，然后这边是1、2档，中间这里呢是3、4档，不过我抠不到啊。最右边这个呢是5档跟下面的一个倒档，全都是通过齿轮来传动的。发动机的旋转方向是无法改变的，那么在变速箱里面增加一组齿轮，3个齿轮传动就变成了倒档，而且倒档一般是没有同步器的。我拨动的这个小轮子就是倒档齿。这个球笼呢，车主说刚换过，所以也不愿意花钱再弄它。这个样子正常情况下呢，是需要拆下来清洗、上油，然后再换掉防尘套的。那我这里只能给它上点油，然后把这个防尘套卡紧。我只能做到这个样子了，反正顺手而为的事吧。你说要我按正常流程弄，那肯定不现实。好了，这边就这样。在大兄弟修变速箱的时候，我把它这边漏水处理一下。就这个水堵看到了吗？这个缸体水堵在漏水，外面这2根管子我不太敢拆，毕竟这2根管子已经全部锈坏了，拆了怕有问题。这就是这段时间传得沸沸扬扬的3元催化，中间这一块白色的呈蜂窝状的东西，你们有谁的车要换3元催化吗？来找我。我被这个设计师给征服了，他这个水堵里面居然没有设计限位，这后果就是我直接把它敲进去了。我是从来没有碰到过不带限位的水堵。这个可能是设计师在拉屎的时候拉到一半得到的灵感，所以才设计出了这么个玩意儿。2个字，头疼。那什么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我终于是给它整出来了。有人说防冻液不用换，有人说只加水就行了。看看这里面都腐蚀成什么样子了。当然了，车年纪大也是一个原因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搞一个新的，把它装上去。新的终于装好了。外面给它打了一圈 AB 胶，这没办法，我还是拆了一根水管，不然还真弄不进去。那这边漏水的话算是整好了，刚好大兄弟已经把变速箱弄完了，那咱们先把变速箱给它装上去。好的，接下来咱们把变速箱给它斗上去。说实话，这外面该洗一洗。这边是离合器压盘，怎么样，像不像变形金刚？像不像？记得我当初第一次见到这个的时候，我以为变形金刚真的存在。呵呵。好的，变速箱已经装完了，不过现在还不能试车，毕竟油还没加，水也没加，都还有一根水管都没装呢。这个是他原来的变速箱油，这个本来是建议他换掉的啊，但是他说又是刚换的，不愿意换也就算了，还说我骗他钱，那就这样吧。他不换，他说我黑他，他说我要喝他的钱。
好了，我来整一下这根水管。不要研究了，不换，这里面已经锈断了。那没办法，强行打点玻璃胶粘起吧。打点玻璃胶，等胶干。你在做啥子？啊？你在做啥子？这个冰箱可以做烟。哎呀，好恶心噻，真的恶心。不是你吃了就吃了嘛，你还拿出来剥两下，我操！他说这个槟榔可以做烟，他要把它撂在这里晒干，然后把它转起来做烟抽。啊，这个脑洞也是没谁了。我从未见过如此清新脱俗的人，真的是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。好了，现在已经全部装完了，我们来听一下声音。来，装。好了，现在异响已经没有了，那么此次维修告一段落。罪魁祸首呢，就是这4个轴承，我的滑板有着落了。然后车主那边呢，他说那个修漏水是小事，就不太愿意给钱。然后今天又跑过来说把他球路弄坏了，说实话真不该多管闲事。好了，拜拜了各位，给个关注吧，谢谢大家。这几天心太累了。